第十八题，蓝牙从台北坐高铁到台南，途中经某路段，已知此路段轨道恰位于水平面上，且笔直朝向南北方向。他座位的水平餐桌上，一杯饮料意面如右图所示，则此时高铁列车的运动状态为下列何者？因为它是从台北往台南走，往南部走，那么路又是笔直的朝南北方向，所以它的方向呢，应该是会朝南的。所以答案呢，不会是 A， 也不会是 C， 答案只会是 B 或者是 猪。那我们在讲课的时候，我们曾经提到过，有一个车子，那么里面有一个人。如果呢，车子呢突然的开动，突然向前开动，人会呢向后倒。那如果他现在呢是已经是在往面前面往前开动，但突然的停下来呢，人会向前倾。所以呢，我现在向南边移动，然后就向南边移动，而发现它的意面呢是向前倾斜的，因为它本来应该是水平，但是向前倾斜，所以表示呢它像是我们这个情况在刹车的情况，也就是说它在减速的状况。所以第十八题问我们说，则此时高铁列车的运动状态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呢选的是猪，朝南行驶，正在减速。好，那么其实如果是朝北行驶正在加速，它的意面呢也会呈现一个类似的状况，但是因为我们是往台北往台南走，那么路是一个笔直朝向南北的，所以它应该是只会向南而不会向北。